车窗玻璃的异响啊，大家先听一下这个声音。每一次开关玻璃啊，都会有这个滋比较尖锐的声音出来。那这东西的原因啊，第一个是当然是这个东西脏了啊，边缘比较脏。另外一个呢，车子老了，这个车窗边框上面的橡胶啊老化了，比较硬，和玻璃啊一摩擦，摩擦之后就会发出这种比较难听的尖锐的声音出来了。那这种声音有没有办法解决呢？其实很好弄啊，我们买一点这个橡胶的消音剂就可以了。咱们先看一下这个橡胶，边缘橡胶，你看跟玻璃有摩擦的地方啊，都比较啊有摩擦痕迹，有点光滑的啊，这里，这都是我们玻璃升降起来之后跟橡胶摩擦的。一个是我们橡胶啊时间长了老化了，比较硬啊，比较硬，大家看啊，比较硬，它跟玻璃摩擦呢声音就比较大啊。下面我们啊用东西来喷一下。不要一次喷太多啊，这东西多了也不行。我们把边缘涂上，然后这个边缘也是。我一个人操作啊，如果你有2个人操作，自己不用拍视频的时候啊，防止这个液体滴下去哈，不要滴到车上去。这个味道，说是其实闻起来是香味啊，但是时间闻长了，我就不喜欢车里有香水，香水瓶我都不放，闻着挺难受的啊。所以建议大家把这东西喷了之后要擦一擦，用纱布手套把边缘擦干净啊。好，我们喷过之后等一会儿啊，等一会儿再来升降窗户听一下有没有这个噪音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边缘啊已经擦干净了，但是我没有对这个脏的灰尘什么的做什么任何清洁，包括玻璃上也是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玻璃的边缘我没有做任何清洁啊，只是喷涂了这个消音剂。哎，然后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啊，现在就是正常的玻璃开关的声音啊，虽然跟新车比，它这个玻璃开关的声音比较大，但是没有那种刺耳、干燥、刺耳的声音发出来了。我们都多听几遍。效果是不是很好？除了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车窗上面发出来这个吱嘎吱嘎的异响，也是因为橡胶老化摩擦造成的。另外一个呢，用的比较多的是我们摆臂球头上的胶套。如果你的车会发出那种嘎吱嘎吱的声音，注意啊，不是清脆的我们金属碰金属的那种，一般是球头坏了，比如说什么咚咚咚的那种声音啊，比较清脆的声音，喷这个是没有用的。是我们这个橡胶垫球头上的橡胶垫摆臂上下摆动吱嘎吱嘎这种声音，相信不少车友遇到过。在你的胶套没有完全断裂之前，开裂老化变硬，喷这个是有效的啊。像我们这个下摆臂胶套，如果它老化开裂了啊，可以在这个上面喷一点，有抑制效果。还有我们上摆臂在这上面啊，你看这个内部这个地方，它这种胶套如果老化橡胶发硬了，喷这个也是有抑制效果。还有什么呢？一些车型的减震顶胶发硬了啊，它会发出噪音出来，喷这个也是有效果的。最后在我们底盘上，其实比较常见的是咱们这个平衡杆的胶套。老化之后啊，咱们在这上面啊喷涂上这种消音剂的话，它会有效抑制我们噪音的发生啊。前提都是我们的这个橡胶胶套之类不要完全烂掉。如果你的胶套都烂了裂开了，那只有把它更换了。你即使把它泡在这消音纸里面也没用啊，是不是？感谢大家耐心观看这期视频啊，把笔点关注点赞，下期我们接着看，谢谢大家。